我 Chloe 23岁，决定开始拍视频啦。我 internship 结束到现在已经6个月了，我也会在今年的11月大学毕业。在这一段时间，我一直都在探索我的人生方向，有过低谷和迷茫期。毕竟我的选择和我身边的朋友们非常不一样。我是 Chloe， 我的朋友有些叫我可薇，来自马来西亚槟城大三角 USM 管理系学生。我在今年1月跟着我的家人投身于养生健康事业，所以我的朋友们，你们会时不时看到我分享一些健康理疗的视频。那么为什么突然之间想要拍视频呢？其实要谢谢我的表弟七希，可能你们会认识他，他是我一直很欣赏的 content creator， 他是激励我开始拍视频的人。我还记得6月12号那一天，他 call 我，他说他看了我做的视频，觉得我有潜力，并邀请我开创自己的个人频道。我本身是非常的不自信，时常会焦虑、内耗，我觉得我自己没那么好，也做不到。我们聊了很久，我才发现，其实我很喜欢、很向往看别人记录他们的生活，推广爱自己，分享正能量和健康养生的内容。他问我，既然你那么喜欢，为什么没有想过自己做？那一天我想了一整个晚上，我决定重新养自己一遍，做我自己。这个账号对我来说是一个全新的开始，通过这个账号，我希望和大家一起进步，成为更好的自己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继续关注我，把我的视频分享给更多人。我们下期再见。